吴伯雄好了，他也许今天对马有高度的不满，嗯，可是他儿子在当这个桃园县县长啊，他将来要不要这个在市政上有所表现呢？你说的感觉上有点像人质的感觉，对，但事实上战国时代都会送世子到别人那个地方当人质，对，政治上就是这个样子。我想感觉在政治里面，在政治的场域里面，其实是不值一文钱的。嗯，再怎么样，你要把你这个心里面的不满压抑下来，来图谋一些现实政治里面可能对你的发展有帮助的一些好处。嗯，即便送现在你。你说他的民调支持度有没有15、16这些，但是不成气候，其他那些人也不会因此放掉我已经现在包括我下一代的包括我现在的一些政治利益，然后我过来跟你妈聚在一起，不可能。我们这样讲，在民主政治的这选举里面呢，只有赢啊才是当家的。 OK， 你第二第三都是不算一回事，你就算你声望曾经到20%、25%好了，你输了就是输了，你输了你就失去了这个资源的分配权，你失去了资源的分配权，你下面的这些追随者也是树倒猢狲散。嗯，啊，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宋，我想他只能在这样一个夹缝当中啊，怎么样来跟其他的这个势力来做结合？比如说国民党内过去被马英九排挤这些势力来做结合，看能不能再争取到一些政治上的职位，然后透过这些职位来取得资源分配的发言权。如果这个结合不可能出现。就算说，哎，我多喜欢谁，我多讨厌谁，我想在政治的实际的运作上也是不会发生效果。所以，陈委员，这个新闻不管出不出来，对宋或是对亲民党在未来发展没有什么注意性。现实最重要。讲白一点，杨老师刚刚讲，政治现实最重要。杨老师的实力原则啊，也许是政治学上的一个理论啊，但绝对不是历史上的一个真理啊。我举个例子来说，唐太宗。当年是怎么打天下，把老哥李建成干掉，把老三李元吉也干掉，李元霸也干掉，所以他就当了太子，后来当了天子，当家了。当家之后，他昭告天下，天下已定，只要是人才，一定要为为国用。李建成手下的头号幕僚魏征就不信邪。他说：“哈，你这小子，你会敞开心胸容纳我？我以前是如何对待你？我以前还曾经你们兄弟吃饭的时候还下了毒要把你毒死。你好狗命，你没有那碗菜没有吃了很多，回去吐血但没有死。我就不相信你会对我魏征如何。但是事实证明，李世民重用魏征到，简直到魏征老去，李世民一样的都听魏征的话。这难道魏征有实力吗？”难道李建成还在吗？所以实力原则无法解释历史的真理。再过来说，不是，可是陈伟，这段话如果倒过来解读的话，就是当谁一旦取得天下以后，其他你本来在别人旁边的那些能臣谋士，就全部都会过来了。姚老师，我觉得就不管实力原则如何，可是我觉得有一个，我完全觉得太深兄讲的，这叫利益原则。他一定是趋利的。当然。陈水扁最近讲的一句话大家应该印象很深刻，有的时候同志比敌人还可怕。现在这个问题我来解读一下，两个事件。第一个事件是宋濂和在一起选总统的时候马京的态度，2004年那一次。第二个事件是施明德做民进党的领袖选立法院的院长的时候陈水扁的态度。那更早了，那个时候是应该在1994、1995，对对对，差不多那个时候。结果同志跑票，是陈水扁的嫡系，就差一票，我记得差一票，你没有这一票跑票，施先恩就做了院长。对，下一届的2000年的总统，或者1996、2000年总统，必然是施先恩。陈水扁跟谢长廷都出局了，因为那个论辈分、论伦理、院长，那当然是唯一的，尤其他已经赢了立法院，所以陈水扁下了一个毒招，他自己的嫡系的人跑票，这个人尽皆知，所以事先落选，他们那个律师事的人争，连宋在选总统，马的最大利益，如果连宋当选，他跟马京就没有。8年就冷冻了嘛？搞不好不止8年，16年，说不定嘛，说不定啊，对对对对，我现在是最长可能是最长，对对对，那他就结束了。
在政治利益上连宋当选，如果对手当选，他下个四年他接班嘛。嗯嗯。可是，在战略力量，这就叫利益原则。所以那个时候废票联盟，每个人都理解那后面的力量。沸沸扬扬，虽然表面上叫郑春琪，郑春琪做过马先生的劳工局长，劳工局长等等，每个人都觉得，哎，那还有另外两位先生出现，我就不讲，现在不讲名字，大家都觉得你这个时候搞废票联盟，结果最后差2万票，嗯，这个就叫利益原则，嗯，自己人支不支持自己人，虽然实力原则在吴伯雄也好，王金平也好，连战也好，宋楚瑜这些都是100%的。可是在一个关键时候，你的立场是完全看你的战略利益。嗯嗯。结果那一局我必须说，马先生这一个战略利益达成了。嗯。现在他等于赢了全部的国民党，甚至于把宋给排除掉了一次。嗯、单单宋那次的选择，我觉得是非常让我好奇，可是我并不知道。你说为什么要跟连配这一次？他要跟连配可以啊，可是他明明得的400多万，连是200多万票。啊哈。嗯哼。那为什么倒过来？为什么倒过来？那一次，而且把立委全部佛 house， 他从此以后，他明明是有一个完全的政党，他明明有个领先的局势，他把这个实力让掉。嗯、这个背景我真的不行。那个时候真的是顾全大局，应该这样讲啊。嗯嗯、可是我认为那个宋那一步走错了，后面新时代上来，那个老时代当然自然淘汰了。OK， 好，那当然就刚那段是姚老师解读马总统的心态，那马总统一定会说他不会有这样的心态跟想法。那不，陈伟，我再补充一下哈，我就是说实力原则不是唯一的一个思考，以刚刚姚老师所讲的那个事件，为什么400多万票的人要跟200多万票的人去这个去居第二啊、屈居第二，那是不是靠实力原则，而是靠有一些伦理辈分的传统的那个价值，嗯，那个价值，连战在宋楚瑜之前嘛，连战的各方面的关系也不在宋楚瑜之下嘛，嗯，连战当年会只拿到200多万票，其实是有很复杂的原因，嗯，衡量再三，宋先生绝对不会因为说我400多万票我就要来得宋连配，没有，嗯，他还是要连宋配，所以一个人的抉择就是一个人的智慧，嗯，他的智慧的着眼点在哪里？我想不管是实力原则也好，利益原则也好，可是陈委员，你这样讲不是他唯一的考量。两千年如果他先让连就接班了，宋就不要出来了。如果他真的有伦理辈分，那时候讲法就这样，先让他做，然后宋再接着做。如果真的有那样考量，两千年就让连去跟别人选，宋不要出来，就不会有这个问题了。两千年又是另外一个理由了，好不好？对，我刚才讲到说这个实力原则很多，所以杨老师不见得单纯实力原则。如果说包括利益啊，包括各方面的话，宋有可能在这里头有另外的一些。可能有得利的一些人会因此到宋这个地方来，会不会？大家现在都在举历史上的例子，我也来举个例子。好，来来来，这个1991年、92年那时候还是用国大代表在选总统，对，那时候国民党有两组人在竞争，嗯，一个就是李登辉，嗯，一个就是林洋港，好不错，对不对？结果根据我的这个了解啊，这个国民党的这个观众的这个系统，他们在估票的这个，因为他说只有国民党。国大代表投票， yeah. 所以他们估出来的结果，林洋港是有赢的希望。嗯，哎，结果到后来林洋港宣布退选，嗯，使得这个后面的这个历史为之丕变嘛，嗯，对不对？那林洋港那时候为什么要去做这么一个决定？当然，现在坊间很多报道就是说，这个这个蔡鸿文跟他讲了，说你不要做台湾人的这个罪人啊，啊，使得这个林洋港心里面有一些这个感忧啊。啊，所以就退出了。嗯，所以如果说用这个角度来看的话，那可能陈振胜、陈委员刚才的讲法是对的，对不对？他你明明有这个实力，你为什么要退？嗯啊，可是我们必须要看，这个实力不是在你这个已经那个时代已经不一样了，已经不是在你这个党里面的一个实力啊。OK， 你必须要考量到整个社会的这个力量势力的一个变迁了。嗯，所以林洋港他会害怕。嗯，我就他做的这个总统，嗯，对不对？将来被这些外省籍的这些人权贵包围着。我将来也说不定施展不出来，嗯，那几年以后说不定会有也会在政治上也会稍微有点困难，所以他跟李登辉谈好，就是哎，就刚刚您讲的这样子嘛，对，你先做一任嘛，嗯，对，那1996年以后再换别人来做嘛，嗯，就后来李登辉他不遵守这样一个承诺，嗯，所以政治上的事情本来就是这样子嘛，对不对？那如果当初1996年林洋港有这个实力的话，李登辉能够不让吗？嗯哼，陈姐刚才讲
实力、利益，什么时候全都摆进去，马宋两个人未来这一局反正就是打到底了啦。你知道他们两个讲的都没有差，是两个加起来，实力加上利益原则。那个杨教授刚刚特别提到那个第一次选，就是林洋港跟蒋纬国一组，李登辉一组。那个时候是国大代表，我们都知道那个时候第一个就是计票，本来是国大代表大部分倾向林洋港跟蒋纬国。那后来我们讲就说实力啦，还有大佬出来劝，另外一个就是利益原则。你知道有企业界的人拿钱出来，你知道我国大代表上次讲了，每次选举不是有房子就是有钱。那次也是把钱砸下去。那另外一个就是蒋经国的二儿子蒋孝武，从日本回来写了一封公开信给他的叔叔，说事实上李登辉是他的父亲的钦点的。然后他说，你这样子的人我根本不要浪费时间跟你讲话。那一封信是非常决绝。